深秋，窗前明月独坐，不甘心的寂寞对谁诉说，不会说再不说，眼泪划过而我，你不再为我，我不再难过，就这样结果。也许只是夜角无意的一瞥，就注定了你我。大雨一直滂沱，屋檐雨水滴落，思念对谁说？也许只是夜角无意的一瞥，就注定了寂寞。就算你远走，我还站在原地，傻傻的等候。昨夜地龙翻身，众爱卿也都知道了吧？皇上，地龙翻身导致多处房屋倒塌，大片灾民受伤。除此之外，受震动影响，周边许多山体都有滑石的危险，还需多派些人手做预防准备。另外，粮草药物也都成了眼下紧要的物品。皇上，内城受灾的房屋人数，臣连夜带人做了统计，这数目实在大得惊人。户部尚书何在？臣在。国库之中还有多少银两可供调用？启禀皇上，国库虽不至空虚，但边关军队饷银发放在即，西北也有旱情，臣也颇为踌躇。命皇宫上下除太后以外，其他所有开销通通减半，若有商贾愿意低于市价出售粮食，那朕就不妨送他一副半丈长的锦服以表荣耀。这商贾之中捐款捐物前三者，朕要设宴御花园，亲自召见他们，给他们一次面圣的机会。众爱卿意下如何？皇上圣明。青柔，你的方法果然好。既然我都起了表率作用，他们还怎么好意思不捐些钱财出来呢？那是当然，而且这次还有皇上亲自接见呢，多大的荣耀！这样也就差不多了。什么赈灾晚会之类的，怕是那些老头一时也难以接受。这阿广也不在了，也没人陪我胡闹，我好可怜。不行不行，坐正事，严肃点。虽说这次能够平安归来，朕是借了地龙翻身的机会，但能把这灾后重建的事情处理得如此有条不紊，还是离不开你的帮助啊。兄台客气了。傻丫头。谢延期，我独孤是不会就这样认输的，不会的。你别灰心，你还有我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的。我们下一步要怎么办？你有什么计划吗？殷青柔，别
别以为拿了解药就万事大吉了，哼，那只是区区半颗解药，一年之后才是他痛不欲生的时候。我之前听说，但凡天灾，都是上天惩罚的先兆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他姓延期这个皇帝是不受上天应允的。对，你说的没错。我这就叫人去散播谣言。到时候物价上涨，我看他谢延期该怎么办。哎，大家都别挤了啊！每人都有，每人都有啊！每个人都有，来来来，好好好，谢谢啊！谢谢大家，每个人都有。哎，来来来，每人都有啊！都有都有，给我了，不要着急啊！哎，你都有啊！谢谢谢谢，来来来，谢谢，哎，别着急，来来，我帮你，给你。我真想不到，他谢延吉竟然做好了万全的准备。看来我们想用天灾做文章，是不太容易了。这肯定都是那尹晴柔的主意，绝不是那些低能的朝臣所想得出来的。尹晴柔，当下虽然他们可以不在乎谣言，但他们总不能不在乎谢延琪的性命吧。要我看来，紧要关头，那半颗解药就是我们最后的救命稻草。没错，容我再想想其他的办法。这大灾之后必有大疫，这倒是我们下手的好机会。至于这半颗解药，那是我最后的筹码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我是不会轻易使用的。那些延吉乃九五之尊，难道他就不能利用职权调动天下名医，在一年内配出这解药吗？就算他能集天下名医调天下资源，那又怎么样？恐怕他没这个时间了。这其中几味药几十年一开花一结果，就算名医等得起，他谢延琪也等不起了。如今全天下能救他性命的，只有我这半颗解药。民女参见皇上。你的胆量倒真的不小，竟然还敢进宫。我来是想跟皇上谈一笔买卖。买卖？想必皇上也知道，你们所得到的不过是那半颗解药，而另外半颗在独孤元手中。自从地龙翻身以后，他独孤元的人力财力都已损失大半，如今也只相信我一个人，所以也只有我才能偷出那解药来。这就是你表达爱的方式吗？真不知道是该为独孤元伤心，还是该为自己笑。既然这样，你不妨说说交换的条件是什么。就是那十五座城池。区区十五座城池对于皇上的性命来说只不过是九牛一毛。他独孤元想要复国多年，
已成魔咒，明炼宫就是他唯一的退路。可如今这明炼宫已经损毁大半，他所受的打击也不小。皇上，如果这时你给他几座城池，让他过一过土皇上的瘾，皇上的性命也就能保住了，而且还能和秦柔双宿双飞，岂不是两全其美吗？真是异想天开。这半壁江山竟变为15座城池了。想法虽然天真，但你对独孤园也可谓是痴心一片了。想不到你如此自私寡情之人，竟然也会对他不离不弃，如此为他着想。不过妙手难医命中之人，佛陀难度无缘众生，朕若命不该绝，自会化险为夷。而你们若是真有缘，他迟早有一天会明白你的心意，所以你的这个要求朕是不会答应的。你走吧。皇上，皇上难道连自己的性命也不顾了吗？朕的性命朕自己会想办法。不过朕看你倒也是个可怜之人，会一直以为得不到的东西是美好的。可你对独孤园毕竟了解太少，莫怪朕的提醒。当有一日你有足够的时间与他相处了解之后，你或许会发现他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美好。朕最后还是要奉劝你一句，好自为之吧。皇上，皇上请您考虑考虑。皇上，走。皇上，快走。皇上，皇上，近日城郊多地突发疫情，得病者浑身发热，并伴有伤风的症状，轻者需要卧床静养，重者则性命堪忧啊。此病传染特别迅速，一人得病传染一户，一户得病传染一村呐。朕早已料到会如此。皇兄，老尚书言之有理啊，我们不如效仿前朝旧制，找一些控制的房舍来作为伏击院，将那些发热的病人安置到那里，交由太医院照顾。也只能如此了，你们速速去处理吧。慕容依雨，看看眼前发生的一切吧，你还能做些什么呢？你什么也做不了，你只不过是攀附在言琪身上的一朵花而已。来人呢？在。吩咐下去，从今日起不论任何人来求见，都说我身体不适，不宜见客。是。那皇上呢？他应该是不会来了。就算是他，我也不见。是。皇兄，何事如此匆忙？房间出现了一件事情，我觉得尽快禀报你才是。讲。数日前房间出现了一群奇怪的道人，他们替那些患发热症死去的病人在家里开坛做法，送去符水，并且还不收钱。他们说什么万物皆为生灵，说他们这么做是为了行善积德。臣弟觉得此事蹊跷，所以前来禀报。送去的不是急需品，而是几碗符水，而且还不收银两。正是。这件事臣弟也觉得奇怪，他们那些道士嘴上虽然说不收钱财，但是那些百姓白白得到了好处，哪有不付出的？他们当中就有钱的出钱，没钱的就到处宣扬功德，
虽然说现在这些道士还没有什么大的动静，但是已经颇得人心了。我担心以后会有人从中钻空子。只凭几个道士几碗符水就能蛊惑人心，真是可笑啊。渔民啊渔民。青柔，你说什么呢？哎，没什么，我最近呢也是听到了一些风声，说他们组织集会什么的，会上呢倒是没说什么反对朝廷的话，也就是祈福传教罢了。但是你也知道最近事态不太好，又发生了灾祸，人心难免会有所浮动，所以百姓就被他们借机蒙蔽了。这也正是臣弟担心的地方。他们抹黑朝廷功绩是小事，但是以后成为老百姓心中的依靠那就是大事，将来必定会蛊惑百姓并大做文章。倘若此时把他们抓了起来，老百姓心中又肯定不满。哎，真是棘手啊。这些日子就辛苦诸位道长了。哼，为国分忧，为民祈福，我们只是替天行道而已，何谈辛苦啊。道长大人大义，在下很是佩服，这是在下的心意，还望道长收下，以后独孤就仰仗道长了。哎呀，嘿嘿，独孤公子您太客气了，那我就收下了啊。这几日还望几位道长再辛苦一下。好说好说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哎，告辞。慢走。谢延奇，这次我看你还有什么对策。哼，这些人既然能打着替天行道的招牌干着心术不正的事，那就休怪朕不客气了。我倒要看看这老天到底是不是他们的亲爹娘。四弟，传我的旨意下去，将这些道士们都分散开，分别安置在我们的伏击院中，让他们去施法祈福，每日与病患们同吃同住，让这些病患们也感受一下天恩浩荡。至于这些药物还是要照常送去的，正好可以让太医们都回来歇上一些。想必这些道士们也一定是照顾病人的好手吧。啊，这也太狠毒了些。要我说啊，早就应该让他们尝尝被传染的滋味了，谁让他们总欺骗那些善良的老百姓们。冰块脸，不得不说你此计呢虽然有些腹黑，但确实称得上是有勇有谋啊。而且啊，你只要用心肯定会是一个好皇上的。今日一计实在是够。那是当然。哎，冰块脸，冰块脸，冰块脸，你别吓我。怎么是你？独孤园呢？你来找独孤园，为什么？我本来不想跟你说什么的，可到了现在，我也不怕说给你听。贤奇的毒已经毒发多次了，太医说只会越来越严重，接下来就是大期将至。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就这样死了，所以我要来找独孤远，就是用我自己来换那半颗解药。
谢恩，既为我牺牲那么多，我不能就这么看着他死了。你凭什么就认为我会让你见杜孤远？若是他见到你，那我又该怎么办？虽然以前我瞧不起你，但是我现在真的很羡慕。 这个世界上还有什么事情，比你爱的人能回应你的喜欢，更让人幸福的？在那个世界，我是赢家；在这个世界，我是彻头彻尾的输家。叶轻柔。 最后还是你赢了，双双。我从来都没有这么想过。虽然我不喜欢你，包括到现在我都对你喜欢不起来，但是喜欢一个人没有错。你对不起很多人，但你对得起独孤远，对得起你自己的心。你也欺骗过很多人。 但你从来没有欺骗过自己的内心，双双。经历了这么多，你依然对他不离不弃，你真的让我对你刮目相看。你走吧。 那半颗解药我会帮你拿到，不要再来找他。我知道，他也翻不出太大的浪花。我会一直陪着他，相信有一天，他能看到我为他所做的一切。 想不到有朝一日，他孔双双也会为了一个男人陷到尘埃里。贪生怕死的牛鼻子，收了我那么多的银两，就把事情办成这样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 我这里有一些首饰，放在我这儿也没什么用。你先拿去当了吧，毕竟处处都要花钱。你们出手也不能太过小气。你，我独孤远什么时候要靠一个女人典当首饰来过日子啊？滚！ 独孤，你别灰心，这次不行，咱们还有下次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啊。这点挫折不算什么，等有朝一日，你成了大事，成倍还给我便是。对，我要成大事。 我要成大事，我要复国，青柔，你一定要等着我，等着我，等着我，等着我。 哎，师长，师长，啊！
好，三二一，开始。